大家好，我是妙招姐。洗衣机是我们最常用的家电之一，也是最容易被大家忽略清洁的电器之一，成为了生活中严重的污染源头。据国内外权威机构研究发现，无论是波轮式还是滚筒式的洗衣机，使用1年以上，没有加以清洗的话，洗涤后的衣物携带的病菌数量就会达到70多万，成为了皮肤病、妇科病的致病隐患。洗衣机一般使用5个月，内桶里的霉菌就会开始明显增多。那么今天妙招姐就来教大家如何自己清洗洗衣机，轻松有效地杀死洗衣机内的病菌，去除污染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条毛巾，然后再在毛巾上倒上200毫升的白醋，将毛巾浸湿。再把毛巾放进洗衣机里，开启甩干模式，这样能让白醋均匀地喷洒在洗衣机里。甩干后，静置洗衣机1小时，让白醋软化污垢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再在滚筒内加入50克的小苏打。开启洗涤模式，调到最高水位。水灌满后，让洗衣机正常运转5分钟后关掉。再浸泡2个小时，这样能让小苏打溶液到达洗衣机内桶的每一个死角。小苏打的成分是碳酸氢钠，溶于水后沉落碱性，能分解已形成的水垢污垢。2小时后将水排除，再开启漂洗模式，漂洗2次。记住一定是2次哦，这样洗衣机内的病菌污垢就可以比较彻底的清除了。这个方法可是经过权威机构实验测试过的，清洗效果是非常显著的。为了大家的健康，赶快把这个妙招分享给你的家人和朋友吧。希望看到这个视频的网友动动手指转发出去，让更多的人看到，多一个人看到就多一份警惕。转发提醒，感恩感德。